三分钟读一本书，今天我们读《赶时间的人》，作者王继兵，一个外卖员，送外卖之前曾经是农民工，做过捞沙人，收过废品，摆过地摊，一起了解一下他是如何经历坎坷，写下4000多首感人肺腑的诗。1988年，19岁的王继兵跟随建筑队踏上远赴沈阳打工的列车，成了建筑队里最年轻的工人。因为年纪小，他无法参与他们的家长里短、江湖义气以及两性的话题，因此时常成为他们消遣打牙祭的对象。他越来越沉默，最快乐的时间就是每天晚上随工友们去公园的途中停下，在当时十分流行的旧书摊免费蹭书，遇到什么就读什么，直到工友从公园回来再和他们一起返回工棚。时常一个故事读到一半就回去了，第二天再来那本书就不见了。于是他尝试着自己续写故事，就这样与文字结缘。再后来，他回到家乡的沂河里捞沙，长时间在水里浸泡，皮肤会变得非常柔软，一天结束后常常手和脚都往外渗血。他说这是他人生当中最痛苦的日子，读书成了他生命中最重要的一部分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他在杂志封面上看见了投稿地址，尝试性的把自己的第一部小说《小车进村》投寄了出去，没想到一投即中。随后他开始频繁投稿，由于他的小说大多写的都是村里的一些真实事件，因此得罪了很多同乡人，不断传出他精神不正常的传言，他和父母受到了很多困扰甚至攻击。有一天，为了体验小说情节中的丧亲之痛，王继兵在家模拟披麻戴孝，彻底激怒了父亲。第二天捞沙回来，他发现写作的小屋不见了，20万字的手稿也不见了，在桃园的一角扒开土层，他发现了一堆纸灰。那个1992年的冬天特别的寒冷和漫长，他写下写给自己的句子：你像佛也注定成不了舍利，你有太多可燃的物质，你的体内有1000亩良田，你的想念11万朵棉花，可你仍然无法将爱种进诗句，你怕文字太轻压不住棉花的漂泊，你怕下笔太重捺撇如刀，你的人生是轻的，因此向上，可往事很沉，所以你终将抵御尘埃。后来他和父亲较劲，有2个多月没和父亲说过一句话。25年后，他回家探望父母，和父母聊天期间接到徐州作家协会的电话，父亲也在旁听见。王继兵和父亲说：我又开始写作了。父亲沉默了很久说：我耽搁了你这么多年。这句话像一记重拳在他心里猛击了一下。烧稿事件3个月后，他结识了现在的爱人，他向父亲承诺从此安心生活，娶妻生子，再不写作。婚后他和爱人远走新疆，期间还是时不时忍不住提笔写一些所思所想，只是在当时所处的群体里，一个大男人可以大块吃肉大口喝酒，但多愁善感地闷在角落里写作，让身边的人生出不少反感。于是他死灰复燃的写作信念再次被浇灭，生活中最近的人成了他写作中最远的人。从此他每天只是悄悄写下一些文字，读一遍给自己听，然后顺手扔掉。月光下，阳光太拥挤了，只有月光才容得下我的歌声，那么美好，大把大把的月光洒下来，我在光线里奔跑，就像奔跑在影子里，就像一个有钱人，那么美好，夜晚为我让出空间来，所有的夜色都是我的衬托。我听到有人说，看那个外乡人。新疆回来后，他又辗转各地，做过危险的翻斗工，摆过一天只能赚几十块的廉价地摊，用攒下的钱开过租书店，捡过废品，后来步入正轨，开了一家日杂店。随着网络经济的发展，日杂店也终于经营不善倒闭，机缘巧合，他成了一个外卖员，写下了这一首赶时间的人。从空气里赶出风，从风里赶出刀子，从骨头里赶出火，从火里赶出水，赶时间的人没有四季，只有一站和下一站。世界是一个地名，王庄村也是。每天我都能遇到一个个飞奔的外卖员，用双脚锤击大地，在这个人间不断的淬火。这些年王继兵断断续续写下4000多首诗，这本书里摘录了其中200多首，分享其中的3篇。请原谅，请原谅这些呼啸的风，原谅我们的穿街过巷，见缝插针，就像原谅一道闪电，
原谅天空闪光的伤口，请原谅这些走失的秒针，原谅我们争分夺秒，就像原谅浩浩荡荡的蚂蚁在大地的裂缝搬运着粮食和水。请原谅这些善于道歉的人吧，人一出生骨头就是软的，像一块被母体烧红的铁。我们不是软骨头，我们只是带着母体最初的温度和柔韧。请原谅夜晚伸手不见五指时仍有星星在闪耀，生活之重从不重于生命本身。那个人开门的是奶声奶气的孩子，他仰着脸仔细瞅了瞅我，转头喊妈，那个人回来了。一年未见，儿子还是我的儿子，媳妇还是我的媳妇，只有我从爸爸变成了农民工，从农民工变成了那个人。我笨拙地爱着这个世界。邻居送来的旧沙发让妻子兴高采烈，她一面手舞足蹈地计划着给沙发搭配一个恰当的茶几，一面用一本一本的书垫住一条断掉的沙发腿。我在卫生间用清水洗了脸，换成一张崭新的笑容走出来。一直以来我不停地流汗，不停地用体力榨出生命的水分，仍不能让生活变得更纯粹。我笨拙地爱着这个世界，爱着爱我的人。快30年了，我还没有做好准备如何在爱人面前热泪盈眶，只能像钟摆一样让爱在爱里，就像时间在时间里，自然而然滴滴答答。